是维恩 ERP 学分学程的负责人于轩。那说明会即将开始，如果有任何疑问的话，在会后我们会有 Q&A 的时间可以解答大家的疑惑。那首先让我们请 ERP 中心陈炫硕主任和大家介绍那个企业资源规划学分学程的相关内容。好，谢谢大家来参加。我们每一年在学期初都会办说明会。那当然，上学期会比较多人一点啊。上学期还包括学生团队的招募。ERP 它有个 ERP， 它有个学生团队就是社团，学生社团。那这个社团跟大家想的社团不太一样，社团就是专门在学 ERP 的。我先讲学程的这个部分啊。ERP 的学程一直都是中央大学修习人数最多、取得人数最多的，上课人数也最多的，每一年都是这样。这个学分学程算是中大的一个特色也就是说，全台湾的各大学只有中央大学有 SAP 这套系统 ，SAP 这套系统非常贵，那它也不是很学术的一个系统，它非常实务，因为鸿海、台积电用的就是这一套，所以如果你会这一套呢，他那边用这些系统就需要你这样的人那大学通常不教这么实务的东西，SAP、ERP 放到课堂里，大学课堂里头来教台湾就是中央大学是最主要的学校。OK， 我们来看一下电子商务的需求。电子商务的需求大部分都不在技术，所以很多同学会很担心说，你不熟资讯系统，不会写程式有没有关系？没关系，不用担心。你不是商管科系有没有关系？不重要，一点关系都没有。我这个礼拜才从美国回来，我去参加 SAP 的 conference。那在美国呢，有几百所学校也都叫 SAP ERP， 那边有非常多的学生。那大家都同样面临到这个问题，也就是说，一般念商管的学生对于写程式或者资讯系统比较没有信心，所以全球都一样，不是只有你，所以没有关系，所以大家对资讯系统有误解。但其实这个东西非常的business， 它基本上就是商管的知识比较重要。那等到你学商管的知识，你开始亲近这个系统之后呢？你就会想要学更多，你那时候就不觉得 programming 或者技术这个东西是个障碍，不太会看。那技术其实越变得没有那么重要，而变得比较重要的就是跟人的接触啦，或者对于 business 的了解这一块比较重要。那很多人认为 ERP 在台湾，不管是台湾，全世界各地ERP 几乎所有的大公司都有 ERP。你大概很难想象大公司没有 ERP， 不可能。它没有资讯系统，它不会run公司。现在是这样。那以前通常是赚了钱之后再买一套系统，现在是公司创立第一天就要有系统。没有系统，大家没有人用手在开发票的，没有人用手在开订单，没有。所以这个东西呢 ，ERP 会变成是企业的一个必需品。所以你很难想象企业没有 email。就很像是这个意思，就企业不可能没有一套 ERP 系统，所以 ERP 的导入的完全新的导入的案子大概比较少，可是每一家公司都有这些系统，都有 ERP， 所以它都需要人家维护。什么叫维护？就你有可能新增一个business model， 你就要在你的ERP 里头开这样的这些 business model 出来，或者呢？你新跟另外一家公司做生意，你会 create 另外一个 supplier 或者客户，类似像这样的东西，它就需要有人来操作维护这套系统。再加上就是你如果进到这个公司，譬如说，我常常跟学员讲，你如果要进台积电，你需要跟台大的学生竞争，因为台积电要的就是台清交这几个学校的学生。那如果你不是这几个学校的学生，你有没有办法进去？
有啊，你英文好一点啊，非常好，可以啊，也可以。要不然你物理好一点，对不对？也可以，数学好一点也可以。另外一件事情是你会 SAP， 因为他公司就是用 SAP， 所以他公司用 SAP， 请问一下台大学生会不会 SAP？ 会不会？你不知道是不是？会，台大没有 SAP， 他也不会有老师教，他也没有系统，他也不是我们的联盟学校，所以台大学生，交大会不会？不会，清大呢？不会。这种你认为他是你最大对手的学校，都不是，都没有，没有 SAP， 他的学校也没有系统，他的老师也不会教，他的学生也没有学。那是不是代表台积电就一定要你？不一定，但是机会变很大。那要不然你可以用物理、化学、数学、英文跟台大学生比，这是另外一个方式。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学他不会。但是那一家公司真的要这个，这也是另外一种方式。SAP ERP 就是这种方式。在中大里头，为什么那么多人学它？那你需要具备什么东西呢？你需要异化的系统概念啊，管理的流程知识、产业概念、导入的方法，这个东西在这个学程里头的课都会 cover， 都会 cover 这些东西，然后非常的实务，它一点都不是一般的教科书上做的东西。我们常常在看我们教出来的学生到底这个104上面有没有公司要，所以我们就用 MIS 当 keyword 去找，这是这一两篇资料，用 MIS 当 keyword 去找，有3000多个工作，所以我要 MIS 的人才。那 MIS 基本上是一个很大的领域嘛，对不对 ？MIS 比较大，那 ERP 呢应该是其中的领域嘛，所以我如果用 ERP 去找，应该比较多还是比较少？因为比较少嘛，对不对？我们从来没有发现用 ERP 去找比 MIS 还少，从来没有发现。我们每一年都做这个事，每一年3000多，对不对？我们用 ERP 去找有5900多，你可以想象吗？就 MIS 科系，台湾每个大学几乎都有 MIS 科系，教出来的就去做 MIS 的工作。可是有没有叫 ERP 科系？哪一所大学有 ERP 系？没有。那这些人去哪里找？中央大学。中央大学教 ERP 教最多的。所以如果你进到中央大学，你没有学 ERP， 你没有拿一个 ERP 的学分学程，人家会觉得很怪。人家觉得啊，你不是中央毕业的吗？你有没有学过 ERP？ 没有。他应该很难想象。因为大家都觉得你应该会的 ，OK， 所以我们用 ERP 去找有5000多个工作。那 ERP 里头，全世界的领导厂商，全世界做第1名的就是 SAP， 有多少人要呢？1500多人。ERP 有很多厂牌 ，Oracle 也做 ERP， 鼎新也做 ERP， 有很多国内的厂牌也做 ERP。SAP 是全世界德国公司，全世界最大的。这个 ERP 市占率最高的，那你说1500 versus 6000，那也不过是1/4啊。对，但是不要忘了 ，SAP 很贵，所以买得起 SAP 的都是大公司。所以这1500多个工作就是大公司，就是你想进去的公司，不是一般的公司，有位置的公司没有，它可能是台积电，它可能是鸿海、广达，就是这些公司。那所以这1500多了。位置跟之外的那3、4千的位置不太一样，都是你想进去的。那你想进去这些大的好公司，就像我刚刚讲的，你也可以数学、英文好一点，要不然就是学 SAP 好一点。那你学英文、数学好一点，跟 SAP 好一点，哪个比较难？我就举一个例子，你跟台大学生比 Excel， 谁会比较厉害？台大学生 Excel 会不会比你厉害？他们不会啊。怎么可能你 Excel 还输他？不可能吧？如果要比 Excel， 可是数学、英文可能要基础，对不对？你可能要花3年、5年，你才能比他厉害。但是这个就学一个软体啊，怎么可能他会比我厉害呢？一定。更何况他没机会学，因为他没有在中央，他学校没有这个系统，他的老师也不会教。所以你如果要比这个，你是
非常有大的机会赢台大，对不对 ？OK， 所以 SAP， 那 SAP 在哪些公司呢 ？SAP 在这家公司已经40几年了，这些东西都是这个 SAP 的用 SAP 的公司，就真的用我们现在教的这套系统，不是旧的系统，我们不是拿它以前的系统，我们现在就是用它现在最新的这套系统。可口可乐啊 ，BMW 啦 ，Mercedes-Benz 啊，这些东西都是国际知名的公司，所以我们教出来的学生，希望你不是只有在国内工作。如果可口可乐在美国，它需要 SAP 的人才，你 SAP 认证通过，你就到美国去工作，这样。你学什么样的技能可以到美国去工作？就是这种。你说我学气管可不可以？当然可以，但是难度高了一点，有一点难度。OK， 所以这些公司，如果你看的学生很喜欢，不同行业不同行业都有用 SAP。台湾呢，这是台湾公司用 SAP。台湾做到全世界第一，像台积电是台湾公司，但它是全世界第一的公司。对，这边列出来是台湾做到全世界第一，像鸿海。全世界最大的代工厂，台湾的台积电，全世界最大的半导体公司，半导体代工厂，用这些东西都是日月光，用这个 SAP， 台达电，这些都是台湾公司做到全世界第一大，台湾公司的台湾第一大，比如说台湾最大的百货公司金光三越，台湾最大的零售商。7-Eleven 都用 SAP， 所以我们很多同学毕业都到这些公司，去上班。OK， 成品用 SAP。好，所以中央大学有 SAP 最多的资源，全台湾其实不只是全台湾，我们起步的很早所以几乎是两岸这个中国大陆他们才刚开始起步教 SAP， 所以现在如果你从中央大学毕业，你到业界里头，只要做 SAP 相关的工作，你就会发现很多学长姐都在里头，都是从我们这个学程出去。OK， 所以我们的学程一直很受欢迎的中央大学里头，课也很多，所以你很容易在这个学程里头完成这个学程的 requirement， 课也非常多。然后包括各个科系都有，这个是这个学程里头教课的老师跟他开的课，所以我们有很多老师都是认证过的顾问 ，SAP 这套系统认证过的顾问。OK， 好，这些规定呢，我想待会这个ERP中心的人会跟大家讲。我们有这个系统。我们还有一个学生团队，这学生团队里头有不同的模组，所以你可以挑你有兴趣的模组参加这个学生团队，你会学到更多。他们都是学生教学生，都不是老师，不是老师教。所以我们总共有11个模组在学生团队里头。那学生团队我们会要求他每个暑假要开课，要帮那些没有上过 SAP ERP 的学生开课，有很多都是别的学校的老师或学生，他们不熟我们的学生暑假会教他们，学生团队的学生，所以在这个学程里头，我们也训练这些学生的这个表达能力那另外我们也有这个大数据的团队，就是这个大数据分析，我们评价另外一个学程，说明包括这一块。是 ERP 学生团队考照，就是 SAP 的证照，原厂的证照，国际证照 ，SAP 的证照。那这个东西非常难得，我们有36个人通过顾问认证，顾问认证非常难考那通常在外面，如果你毕业之后，你要参加顾问认证，首先要去上他的课，多少钱呢？18万。上课才有资格考照。你上了课才能够报名，有没有一定过？当然没有
报名了之后，报名费多少钱？25000块，就考这个照样哦。那个课要18万，但不一定过哦。我们的学生啊，有36个人考过。只要是中央大学毕业的学生，不用上18万的课，就有够资格去考。所以这是 SAP 给中央大学一个很大的福利吧。中央大学的学生不用上18万的课就有资格考，但是也不一定保证过就对了。很多顾问公司里头的顾问还没有这张顾问证照，所以大概没有一个人有顾问证照找不到工作。我没有看过，我也没听过有这张顾问证照，这就很像会计师的证照一样，没有人有会计师证照找不到工作。好，ERP 中间也出书。这是我们的书，这是原厂的这个教材。如果你不在中央大学学，还有26个学校有在教 SAP ERP， 他们都连到中央大学来，都用中央大学的教材，都是我们的老师帮助他训练他们的老师，让他们会这个东西。所以如果你不是在中央大学学，你也可以到这26所学校去学。OK。那另外一件事情是你这样看，如果你在中央大学没有学，譬如说东华大学或大业大学，你出去外面找工作，要去找台积电的工作，你说我中央的，然后他是大业大学，所以你说你的名字比他好听，对不对？可他会 SAP， 你不会啊。你去找台积电的工作，他说我要会 SAP 的，那怎么办？你认为他是挑大业大学，还是挑中央大学的？很难说了，就很像我刚刚讲的，你跟台大的学生在拼台积电的位置一样。他到底是挑台积电台大的，还是挑你？很难说。所以在那个情况之下，这些学校的学生就比你多一点机会被这些用 SAP 的公司害。OK， 就26所学校，这些学校都是我们帮他建立这个课程。然后每年会帮这些学生，如果你是 ERP 学程的学生，会帮你找工作。然后我们会办一个就业博览会，专门是帮这一个专长的学生，不是学校的就业博览会。学校的就业博览会呢，你会不会当场拿到工作？会不会当场interview？不太会。我们这个地方是当场interview，当场给你工作，就是当场。那在这个地方你很方便找，可能是一个下午就interview10家公司。这你要到外面投履历表，然后等3个月，然后等到公司通知你，然后你就坐车去那个地方，一天大概只能 interview 1家嘛。你要 interview10家，你要花很多时间，对不对？可是我们把这些人都找来，我们不希望他只来收履历表，我们希望他来这边 interview， 直接发 offer 给你。所以只有用人单位的主管，我们不是找 HR 的人啊 ，HR 只来收履历表而已。收履历表不用来啊，收履历表你在网络上递履历表就好了。但他要来这边是要给工作的，是真的要给工作的啊。所以就业博览会每年5月的时候会办，对这些学生来讲呢，很多学生都在这个地方找工作，都是大的公司，譬如说像这些联发科啊、伟创啊、南山啊、鸿海，每年都找这些公司来。OK， 所以大概这个 ERP 学程就是这样子，欢迎大家可以加入这个 ERP 学程，谢谢。